同人版哥斯拉战力排行来了，要说战力，大家抢同人版哥斯拉王中王。要说哥斯拉的实力，官方的什么行星哥斯拉、机械哥斯拉、传奇哥斯拉都是第一中的，同人版哥斯拉才是 YYDS 啊！同人版哥斯拉排行第三名，超级哥斯拉。超级哥斯拉来自于1993年发布的游戏 Super Godzilla。超级哥斯拉游戏中很有创意的，在哥斯拉的胸口设置了一个能量核心。超级哥斯拉的技能有钻石风暴、白色等离子光束射线，可以从他的嘴中射出威力高强的龙形态突袭。技能二，势均力敌，是一个防御型技能。超级哥斯拉可以快速形成能量防护罩，抵御即将到来的一切攻击。终极大招阿维尔狂击，超级哥斯拉直接从胸口的能量核心释放射线，威力堪比30000枚光导原子弹，非常爆炸。同人版哥斯拉排行第二名，霹雳哥斯拉。该同人作品来自于国外的小伙伴，因为这位小伙伴在电影院看了传奇哥斯拉，觉得不过瘾，于是自己制作了一版哥斯拉，取名为霹雳哥斯拉。霹雳哥斯拉原型传奇哥斯拉，但是他的身高是传奇哥斯拉的3倍，326米，体重120000吨，在铺盖上的更加坚固的外覆骨骼皮肤，最离谱的是可以自由切换飞行模式，变成带喷气式飞行的哥斯拉，一改哥斯拉以往只能走路的行动方式。这下好了，哥斯拉想去哪里就飞去哪里，简直不要太美滋滋。同人版哥斯拉排行第一名，虚空哥斯拉。虚空哥斯拉可以说是同人中的天花板了。顽皮的作者直接让虚空哥斯拉与嗜血者基多拉打了一架，面对金色传说强大的嗜血者基多拉，虚空哥斯拉一点不虚，直接把嗜血者基多拉按在地上一顿摩擦，摩擦摩擦。在光滑的地上摩擦，难道虚空哥斯拉就是同人版本中的王者中的王者了吗？这时有机智的小伙伴就说错那小了，格局小了，可称天文地狱哥斯拉。同人版哥斯拉排行第零名，地狱哥斯拉。地狱哥斯拉不是一切多元宇宙，超越一切多元宇宙，不遵守任何维度的法则与次序，好比多元宇宙创世神一般，用一个字概括就是无敌。